人们不禁疑问：狼到底有几凶猛？一个手持铁棍嘅男子，可唔可以斗过一头狼呢？狼作为肉食动物，起源于新大陆，曾经分布喺世界各地，而家多以家庭为单位。狼群居栖息于食物丰富、人群稀少嘅森林、沙漠、山地、草地、针叶林等地区，其中欧洲、亚洲嘅部分国家存在嘅野生狼群较多。喺大自然生存法则之下，往往生物嘅战斗力同生物嘅体型有住一定嘅关系。一般情况之下，体型越大嘅生物战斗力要高于体型较小嘅生物。一个成年男子嘅平均身高喺1米7至1米8之间，健康体重喺130斤至160斤之间，可以举重60、70斤。越系勤于锻炼嘅人，战斗力亦都会越强。而世界上体型最大嘅狼系生存喺北美大陆嘅北美灰狼，作为体型最大嘅犬科动物之一，佢嘅身长可达1米8至2米1，体重约为60公斤至80公斤。其中不列颠哥伦比亚狼同加拿大森林狼系北美灰狼嘅战斗力天花板，佢哋有住强大嘅体型同不输于体型嘅强大嘅咬合力、灵活性同耐力。如果北美灰狼同人类单打独斗，喺体型相似嘅情况之下，人类只使用铁棍，要么被一击致命，要么被狼死缠烂打，耗尽体力，冇任何胜算。当然，一啲异于常人力量嘅牛人除外。欧亚灰狼又名大灰狼。佢系我哋最常见嘅狼，成年嘅欧亚灰狼体型中等，体长约为100厘米至160厘米，体重大约一般大于30千克。常言道，打交嘅话狼赢，搏命嘅话人赢。欧亚灰狼同一名手持铁棍嘅成年男子单打独斗嘅话，往往好难秒咗全身境界嘅人。但系人类往往克制唔到独自一个人刻喺基因中嘅恐惧。自古以嚟，人就系群居动物，当周边净系得一个人，往往心里面会不安，唔可以发挥出最大战斗力。虽然话狼亦都系群居动物，但系狼具有极强嘅野性，好容易丧失理性。更何况喺科技水平发达嘅今日，人类对伤害、对疼痛嘅耐性远不如从前，极有可能喺对决中因为俾狼锋利嘅爪牙伤到，由于过于疼痛而失去战斗力。